救我，我好难受。你怎么又变成男人了？还不是你干的好事。你说咱们俩为什么光着身子躺在床上？你对我干了什么？什么都干了。韩承勋，你个王八蛋，变态，臭流氓，我要送你去吃牢饭。你个小白眼狼，忘了我昨晚是怎么救你的？救我？我头好晕啊，我记不清了。